应该是那种现场那个震撼吧，我觉得那个震撼度就不一样，因为其实国际赛就是我们五队要一起联合团结起来，然后就是对抗就是国外的那些队伍这样，那就很符合我们一直说的中职一家亲，对啊对啊，然后如果跟中职比起来，我觉得差别是在这边，嗯。我觉得一样就是保持热情欸，因为其实我们不管是我进到中职这一块，还是原本在 City Girl 里面，其实都是带着一份热情在应援，就是努力帮自己的中华队的球员应援就对了，就其实也没有改变，也没有差异太多啦，只是他们可能会看你跳到他们自己家他支持的球员的应援的时候，可能你跳左边，他就跟你说欸琪琪，你今天我看到 你那个好应该是要从左边开始或是从右边开始这样，然后我就觉得我就有收到这些，我会努力去改进这样，对，因为其实我们每一个人每一队球员的那个应援都不一样，有些是从右边开始，有些是从左边开始，所以我就觉得欸好就会改进，就是球迷有时候会给我一些建议，对啊，对对对，我觉得球迷还蛮专业的。我喜欢吉利吉咯，可是我不是因为他是我们自家球员所以才喜欢他，是因为他在加入魏全龙之前，他在那个印第安人队的时候，美国职棒的时候，我就有在追踪他，就是有在关注他了，因为那时候他还叫朱立人的时候，对对对对对。我最期待对荷兰欸，因为其实荷兰他们都蛮强的，然后再加上里面有超过十位都是有带过大联盟的球员，所以我觉得这跟他们打起来应该比较刺激。当然古巴也是蛮强的，古巴里面有大概五位的大联盟这样大联盟球员，所以我觉得不管是古巴还是荷兰，我都蛮期待的。3月8号到12号，然后希望大家都可以一起进场为我们中华队加油，我们洲际棒球场见。